是？我愿你姐姐啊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这 ，Hello， 大眼妮，我是 CC 奶皮缸，真好看。小朋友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， 爱你哟。Hello， 哎，看我粉丝颜值是不是都很高啊？我的第一是吧？祝你生日快乐，我们一定会陪你奔向万众瞩目的舞台，看着你在舞台上闪闪发光。姐姐，是真的好漂亮啊，长得是吧？虽然说。我剪辑了很多让你尴尬的视频，但是我是真的希望你能够天天开心，然后可以一直一直做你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比心，比心，比心，比心。欢迎你姐姐，我是前两天刚刚在云上合同跟花里去画群的小宋，然后你这个傻瓜群我记得。Hello， 燕妮，我是加贝，生日到了吗？我就不像他们一样祝你生日快乐。那么呢？我祝美女快乐，不只是生日。Hello， 这回燕妮你好，我是 Colin。跟我闺女一起祝丹妮姐姐生日快乐。Hello， 丹妮，我是你那些情侣的最新生。作为一名新的班底呢，不要好好的休息，劳累千万不要太累。打鼓，再打下去。说祝你生日快乐。有设计，有设计。丹妮，我是郭大爱其次，生日到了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。Hello， 丹妮，我是卡西西，从清理开始认识姐姐已经有半年了。你要的时光都会给你，温柔宠粉的你，坚持不懈的你最棒了，初次追星请多指教。丹妮生日快乐，今后每一年的生日也会和姐姐一起过，姐姐加油。 Hello， 丹妮，我是方女宗宗。我认识你也有半年不到的时间了，为什么会喜欢上你呢？当然是因为你知性大方漂亮勇敢。叫姐姐，生日我是跟你说，上次618的录制是我第一次见你。天哪，你的舞台真的太美了，太绝了，太绝了，真的太绝了。虽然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到我的下面的嚎叫声，但是一定感受到我的热情了吧？还有最重要的就是生日快乐哟，戴眼妮。我想对以后的戴眼妮说，你一定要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哦！你尽管往前冲，方妮一直在后面为你加油哦。Hello， 戴眼妮，我是王书童，生日想说，在新的一岁，希望你能快快乐乐、身体健康，在工作之余，不要忘记保重。可是他们录这个视频是紧张的。戴眼妮，生日快乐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哎。我真的想感叹一句，就是我的番女们颜值都好高啊，就是而且都是那种漂亮的女生，然后帅帅的男生，粉丝们真不错，真不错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好的，辛苦了，谢谢。